我最初认识你的时候来你家吃饭，就是说名声有时候挺烦的，给你带来的东西过去的朋友都不太理解的那种感觉，是吧？那种被孤立感。对，因为我们的社会价值系统它就是太单调了嘛，你不在高峰的人你就是肯定在底层，永远就是金字塔型的思考。我是最反感的就是大家到一定阶段就用同样的标准来看待问题。你看那几年所有的人每天都谈市场谈市场，市场泡沫下去以后所有人又开始批判，变成一个资本恐惧症。我一直不习惯这种，我一直觉得艺术应该是个人的事儿，但大家不爱谈个人观点。最近像你看在80年的时候大家做艺术，年轻艺术家探索的时候，还像西南还西南的感觉，北京还北京的感觉，大家还是不太一样的风格，而且这样也可以互相滋养到，而且互相可以不认可。对对对，我怀念的80年代是最宝贵的，就是你刚才讲的，就是各是各的，互相在精神层面上是平等的，所以我觉得那个时候是可能最有创造性的一个时代。到后来以后呢，大家有标准，你的话如果一旦拍了超过1000万以后，大家都不好说你了。你的艺术虽然我不喜欢，但我也不好说，因为你已经成功了。很害人的。批评一旦退场以后，创作就变得你就得服从另外一个标准。是的，是的。其实，才华就没意义了。你什么时候特别明显的感觉到批评的退场呢？96、97年。啊，那么早就开始了。就是开始中国艺术开始进入国际。各种国际展览上的时候，国内的批评就失语了。那现在呢，批评又跟市场的关系又紧密起来。对你来说最有帮助或者准确的批评是什么？对我个人吗？对你的作品，对你的。我当年刚出来的时候也有很多，也有一些批评家也是反对。他们觉得我的画风改变是因为在追求某种流行的语言。我觉得好像我不是这样想的，懵了一下，是吧？后来慢慢我也理解了，就是可能整个中国当代艺术的转型期，然后我转的是不是有点快了，还是怎么呢？对我来讲是一个漫长的过程，但对别人来讲可能有点突然。就觉得好像我有点想要追一个风一样的。其实严格讲，我的大家庭在学术上真正认可的第一个人是黄专，是一个非常尊重的一个批评家。那会儿大家只是觉得啊，这个人参加了一些展览啊什么，大家只看指标嘛。没有人真的看，好好的看我的作品。他是第一个，他说我想了解你为什么画大家庭，关心你的思想。对。然后他逼着我，就我把我整个的一个前前后后的想法做了一个梳理。幸亏我有一个逻辑。这个逻辑是什么呢？如果用简单的语言来总结的话，怎么讲？我是后来最近这10年，慢慢我真的才体会到一个艺术家和另外一个艺术家区别。比方说，我画的话，下意识的都会去从内心感受去挖掘题材，挖掘什么东西，而可能换一个艺术家，他可能就是题材啊，或者是社会性啊，或者是怎么语言啊，这些方面，他就会重点在那方面。因为我们这两代人都受那种所谓的现代派影响，你说的批判性嘛？对，他真的是必须的吗？就是对一个艺术家，他批判性，他后来批评跟艺术挂钩以后，大概是到了现代主义以后开始出现了。但是到中国以后，这个词变成一个标准。如果你没有批评意识，好像你就没有艺术价值。他这种划等号，我觉得有点简单了吧。还有好多艺术，他跟现实都不发生关联的。但对你来说呢，什么样的类型让你更……我们这一代是没办法了，从小到大受的是这样的教育，对，是吧？你想问题就离不开现实，而且我们心中的艺术家都是英雄式的艺术家，对，就是对抗那种，对，一个是现实强大，变化又快，一个还是对艺术本身的认识可能还是太狭隘，也许是个文人化的传统传下来的，也许是我不知道这个，我没做过特别的研究，我不知道。有趣的这个。
插队的时候干活行吗？不行，我是我们队最差的，经常被农民笑啊。有一次我就下决心一定要让他们看得起，嗯，挑麦子，但是没想到还要爬坡啊什么的，我累死了，逞能逞口渴，口渴的受不了了，忍不住就喝了一口那秧田的水，嗯，走一段歇一段，走一段歇一段，最后到了以后一称73公斤，嗯，哇一下，那农民看见我说，嗯，不错，佩服了。就一次奠定了我这个大家的心目中的印象，就合格了。对，你看看，你就特别会找这种瞬间时刻给他搞定一下，一次就管用了。对，管用一次，一劳永逸。对，嗯，现在想一想，争这口气干嘛？你看看，这就是这个村了，这是大怒黑。对，现在一条路通过来，我都不习惯了。我还修了一个。乡村旅游示范带。哎呦，我总觉得有点变成一个喜剧。你看，看，你看，你还表情还有点变了，真过来是吧？毕竟在这画过好多画，来过好多次。你看，我们走走走，突然就看见一条山路走上来，就是一个大漠黑村，很朴素。我觉得我们下来走吧。可以啊，走吧。啊，全部盖成青砖。啊，金石头的，他们以前的大地主都没过上生活啊！你看这家盖完什么豪宅都是，对，不可思议，罗马族都上来了。当时打动我们的就是那些羊肠小道啊，嗯，牛啊羊啊就在这个村里边自由的走。这个是一个我都没来过，不知道还有个大院，云南画院，哈哈，真是。创造基地，创造基地，对。啊，找死，找死！哎，老三来了吗？哎，哎呀，好久不见了。哦，都找不到路了。嗯，可是，没有好多年没来了。啊，你还在那边的吗？嗯，还好嘛，身体。好。去家里面坐下。我们想看一看水塘。完了，我到家里来找你。啊，好的，好的。这水塘这么漂亮，现在搞的，是啊，它搞成花园了。以前就是一个啊，很普通的一个臭水塘一样的，现在都是公园呀。对，这棵树是原来进村必经的。你看上面那个路，嗯，我是从这个角度画的，我就特别喜欢它那个扭曲的那种树干。其实这个村里边最好看，就长得都是一点奇奇怪怪的。嗯，我就相当于当时把那种奇怪树都砍掉了。可惜，他把它修平了。原来那山是尖的哦，平。我爬上去看，在上面看这小山村，有点梦幻的感觉。我现在理解为什么大马不愿意来。嗯，但愿老三那儿还保留一点原来的气息。老三的父亲是那个祖老师，祖老啊，嗯，就当年的小学校长，他就安排我们在他家吃住什么的。嗯，哇，这么漂亮，很漂亮，你又新盖了哦？啊，那个是新盖了一个，是吧？嗯。我看那个山被推平了哈，村口那个山，那个是已经推平了。从镇上过来的是那边，那里面以前是从那边走路过来这边，是这种。现在是公路是从这里过来，所以就很近了。以前都是土路嘛，要从那个镇上走过来。对对对。龟山后来我发现是个文化概念。嗯，对，不是说因为有好看的树、好看的房子，就是刚好投射了一些东西在上面。80年代那个时候，我们穷愁潦倒，刚刚受那个现代主义的那种骚扰，是吧？卡夫卡的城堡啊，什么马贡多啊这些概念，你是带着这些东西，然后你到了龟山，你的视角不再是一个风情画家的
视角。嗯，第一次大毛带我们去的嘛，没有看见龟山，我们想到的全是俄罗斯的那些辉煌。其实第一次那个感觉就注定了，你不是去写生，你是去找一个依托，把你对艺术的一个认知，借那个东西把它给抒发出来。嗯，把它想象成一个宗教的场域，或者想象成一个乌托邦式的一个。那个时候内心呢，其实还是向往的，像梵高一样创造出杰作，像高更一样的，希望到达一个很高的一种创造的一个一个状态里边去。你看，能在那么艰苦的条件下，该劳动劳动，该牧羊牧羊，每天晚上回来吃饭，就是那个土豆吃土豆的人，连吃土豆的人这概念都觉得是对上的。但是这些东西你都没有办法复制，真的会产生龟山的那个概念出来。对，有意思的是，今天我去看，我就觉得从俄罗斯的龟山变成了后印象的龟山，到了表现主义的龟山，这个过程其实是我们在变。那今天去看龟山也在变，他也在变，我们也在变，最后就成了两个世界。不然那个地方就是那个地方，一个小山村。到这个年纪，到这个阶段，此刻你们二位怎么看高更和梵高呢？那肯定，因为这个世界的发展，就是说它在不断的去掉神话的色彩。我看到一本书，它就尽量的回到现场历史的这个真实性上去。根本就不是石童他们写的那个梵高，也不是道格拉斯演的大肌肉的那种站在麦田里边的那个像个雕塑一样的，对我是毁灭性的打击，我跟你讲。以前我百思不得理解，梵高那么执着的一个人，那么单纯的一个人，为什么像睡求爱都被拒绝，而且成那么一个讨厌的人，在小镇上你看大家都不喜欢他嘛，还来签名起诉他们，要撵他走嘛。我看到真实的那些情景以后，我很悲伤。这种悲伤，我也是为我自己悲伤，因为我们经常是把自己想象成一个高大的艺术家，就是我跟别人不一样，我在创造一个东西。这个神话去掉以后呢，确实给我本人有很大的反思。但是这种悲伤是创造伟大艺术的基础啊！我不接受悲伤，不接受这种难受，你成不了一个好艺术家。更难受的是这一点。那现在当代艺术家给人一形象就这个形象。成功啊，所以从你开始千万不要把我们再塑造成那种麦田里边的一个英雄人物。其实圣经写的很可信，对不对？耶稣就在马厩里面，他就是个普通人的孩子，所以最后才伟大嘛。这个是他的毕业创作的那种作品，是这张是吗？老是去跟他聊天，我在旁边看，好多张贴在那个。在昆明哪儿啊？是在昆明。就在歌舞团的宿舍。就歌舞团宿舍，他已经去歌舞团那时候。对，在歌舞团，他正在整理这些作品。你当时什么感觉？第一印象？你就觉得看见这种东西就会一种那种被震到的感觉。如果你在今天来说画得很正常，但是那个时候是大家都在画特别写实的东西，调子好不好看，光线画得怎么样，那个时候也不知道梵高有什么那些东西，因为我们看的都是很主流的，看美术杂志，看这种写实主义的张小刚这样的作品，视觉上的那种冲击是在你的这个经验里面没有的。对，就是你会被他牢牢地抓住。这部分就是他在云南期间不同的探索，他其实在找他的一个绘画的语言，然后有了后面的这张重要的一张作品，他开始进入了一个更当代的这种有他的很强烈的这个照片都很时髦啊！你们穿那个打扮，那今天看是时髦，因为那个时候
着装也是一种反叛的一种方式嘛。那个时候社会挺反感的，从各个单位的门卫那儿就你看就出来，他们看你的眼神，哎，有时候过来过来登记一下，本来是没事的，是吧？他用他的方式来表示对你的看法，就用他的权力行使一下。嗯，他越这样弄吧，这帮年轻人越反叛。嗯。穿牛仔裤留长头发的人肯定是坏人，那你说我是坏人，那我就当个坏人啊，是这么一个就是跟你不一样啊。你包括我回家我都觉得我不好意思回家，家里边人看我的眼光都觉得我是个另类，脏兮兮的，那头发又长，街上那种你看得不顺眼的那种人。所以我去找他也是这样，他爹就看这个人又来了，反正没什么好事，反正就他们家还好，我经常去他们家蹭饭吃。我母亲也特别记得他。嗯，他还有两个哥，我记得就大一嘛，夏天大毛就约我们说，哎，去丽江。临走的时候他说，你们肯定钱不够吧，我这儿拿20块给你们。这个细节我都忘了。那个时候是他那时候在生活中他的性格是什么样的呢？我看你那书里有张照片，他是跳舞跳乱七八糟，喝多了是吧？喝多了，我刚疯狂起来的时候挡不住的。一开始他不是最疯狂的，嗯，他是慢热型是吧？但是一热了以后，这个水就降不了温了，没办法，年轻荷尔蒙没地方释放。对对 对, 对、嗯，我们几个在昆明呢，被定性为是洪水猛兽的那种人，不怕。就如果说话就不对路，嗯，我们会马上表示出来，嗯，立刻变脸是吧？对，哦，马上走人，对，有脾气，个性。所以到哪儿去参加别人的什么聚会，人家都不欢迎的。一喝酒就喝高，喝高了就乱来，是吧？还要跳迪斯科，砸杯子啊什么的。尤其是我，别人就很讨厌这种人。嗯，但是呢，又知道这些人呢，好像他们又读书，懂得比他们多，所以就会。出现大毛话那种话，一小群人喝高了自己大街上走，就是喝着劣质酒想象英雄式的艺术家的生活。年轻嘛，荷尔蒙满满的是吧，没地方发泄，嗯，走在马路中间不让车啊。其实也挺好，我觉得青春就应该这样。对，像有一年我们去纽约也是96年的时候，对，看到很多人很害怕我们，哇，吓得骚扰别人对吧？对，警察没抓我们都算好的了。以前没喝酒的时候，你过地铁都很紧张的，身上都揣着50美金、20美金，随时给最少。大毛都记得，嗯，他一说我慢慢我也回忆起来，还表达好生动啊，嗯，我只是如实告诉。突然一下时空有点迷乱，对，好像在谈昨天的事儿，你哎呦有种魔幻感觉。嗯，在那几年在昆明其实过得其实挺够呛的，真的。你说大家一起做个展览，钱都没有，我们开始去打工嘛，连尺寸临摹毕加索的格尔尼卡6米还是7米，嗯，然后小刚是做什么浮雕，他做浮雕，结果我们干一个月干下来，我吃饭那个月我拿到80块钱，哦，当时不少钱呢，喝几台烂酒是够了，就是要做个展览是远远不够，不就是说啊，后来觉得没办法，大家都只有借钱去说的，所以你想那个时候就是借钱挣钱过的什么生活，但是它又很重要，你觉得这个，又有那个东西，尽管借钱啊，对，又有那个东西，对对对对对，我们不会说80年代精彩，但是回想起来觉得。他确实还是很，现在说的半都浪漫化了，想的浪漫化了，本身那个时候就很痛苦，你穿越回去你的情绪也是一样的，不会变，而且很执着，很执着。那时候我才二十，对，我不太喜欢城市，我就在这儿我觉得我很舒服，
风景也很好看，是吧？人也很特别好。但是呢，我又不想画乡土的东西，就性情和这个创作间的分离。对，那会儿受的这种现代主义的东西的影响，关注的还是人的自身的一些内心的纠结啊、矛盾啊、痛苦啊。某种上就转移到这个画布上了，必须转移。对，转移完你是就是得到片刻的舒适，是吧？对对，安宁。对对，嗯，就跟吃药一样的。嗯，如果药用的不够，或者用错了药，或者你就可能就会出现混乱。嗯啊，所以我说，其实艺术对我们来讲，它就是一种病，创作的过程就是治病的过程。嗯，你比如到这个阶段，你对才华才能这件事情。因为年轻的时候都渴望那种天才，但随着岁月会慢慢变化。我一直都很羡慕这种特别有才华的人。我也知道我的才华也就那么多，这个不是谦虚，是反复对自己的认知。就像我讲的，比如大学二年级的时候，我特别自卑，我实在画不出来了。我说，哎呀，何多，你能不能帮帮我？不然交不了作业了。我特别羡慕他们这种，他们敏感而且快速。慢慢到这么多年了，到今天了，可能不会纠结于这个事儿了。大概什么时候开始不纠结的？你纠结已经来不及了呀，除非我们现在宣布人类可以活500岁，那我还有时间。或者说你怎么定义自己身上才华最独特的一部分？然后一旦找到那个切入点，它就会释放出来。对，我每个阶段都以为我找到了，哎，这个才是我。以前都不对。过一段时间发现不对，这个还不一定。也许一辈子都找不到，没关系，但这个找的过程更有意思。是吧？觉得好像你还有理由继续生存下去。如果说像你说的，我已经找到了，哎，我就是这样的，那我觉得可能就没意思了。你可以改行了，或者可以死掉了。我记得有一次看吴冠中的一个采访，有一句话就讲，哎呀，我的身体已经很老了，但是我的欲望还很强。我当时听得特别感动，是好像感动的眼泪都要下来。对，我后来慢慢理解了这句话的意思了。其实我们的艺术的感觉不应该跟着身体走。如果我们老跟着身体走，最后一帮人在一起老是谈养生了。如果我们跟着我们的思想走，其实你的身体会自然跟上。如果你不身体不行就不行了呗。反正人都要死，对吧？这个是一个终极答案，没办法回避的。但是你的过程很有意思，起码我觉得我不愿意过早的去进入这么一个，就只是完善一下就可以了。然后装成一大师一样的，指点别人，这个我觉得，有时候我觉得真的，对于画家来讲哈，他真正的动力到底是什么？是来自社会的呢，来自知识的呢，还是来自于这个成功学的呢？可能都有。但我这两年的有一个很深的体会，真的吸引画家能够不断的画下去的东西，是一种你说不清楚的一个东西，它在吸引你。你老觉得好像你刚要接近它的时候，它又滑走了。哎，好像我已经触摸到它了，但它又滑走了，不断的就想去把那个东西给抓住。这个是很有魅力的，因为很多东西都是可见的嘛。而不可见的东西才最有吸引力。像今天打动我的不是原来我熟悉的那些自然风景，打动我的是被改建的那部分房子的奇怪的改装，以后它形成了一种时间的概念，和可能我们到国外西方去看的时间的概念是不一样的。这是中国的，这也是土地上长出来的一种最美好的追求啊，价值观等等，都包含在里面。艺术它很神奇的，我觉得它其实不是告诉你生活是什么样的，它是告诉你在生活表象之外还有一个东西，还有一个世界。对对，这是艺术最有吸引、最有魔力的一个，或许它是更真实的生活。对，其实我那么多年一直觉得，在他身上，他的任何一个时期的作品，哪怕是报以将至，就他的大学毕业的作品，一直到今天的浮游日记，都有一种浓浓的那种忧伤的东西在里面。你们怎么理解忧伤这个词，这种情感它是什么呢？我最早是通过何多林听到他讲来自于地平线的忧伤和孤独的时候，好吸引人啊。
是很震撼的。哇，我这好浪漫啊，那感觉。嗯，我觉得原来我们看地平线就是地平线而已，它没有包含着一个人生的一些种种的一些含义在里边。后来一看到丢勒的那张画，慢慢有点理解了。这种忧郁可能一种是来自于人生的情感式的忧郁、忧伤，另外一种是来自于宇宙的，来自于生命的，是注定的有限性的。对，通过认知的多少来决定你忧伤的大小，是吧？是这样的一个东西。我觉得这种忧郁是最打动人的一种忧郁，就来自于生命本身的。这个词用不好了，有点矫情啊，有点矫情。就我很忧郁，那个人很做作嘛，就是显得你哈。但来自宇宙有点太大了，这个词，一下就聊到深刻问题去。你今天状态可以哦，好吧？基本上老许起个头就是他在夸我，不要被人耻笑就行，不要心虚啊！我永远都心虚，我最大的毛病就是永远不可能表现的那么，怎么敢这样说话？我觉得我打死我也不敢，我觉得。你刚才说疫情期间你就一直这么，差不多没事干吧，也反正每天我有三个月没出过家门，多想一想，慢慢画慢慢画，又不赶任务是吧？因为我2018年做展览做得太累了，歇了一年，零零星星画点东西，然后疫情一爆发以后呢，你每天听到的看到的各种各样的东西，对社会的体验，是自我的体验，也有很多的感受积累下来了，让我心里边有很多表达的欲望。我觉得已经好几年没有这么强烈的欲望，没有任何方向目的的去就是要表达出来。比如说回到大家庭的这个，因为它很快就变成你一个最重要的一个符号。对，你什么时候开始感觉到这个符号对你的压迫感的？应该是2000年开始。烦死了。每个展览都要求要大家庭啊，每人跟你谈的都是大家庭啊，好像我的艺术生涯就那么2-3年一样。当时这个体会特别是不行，我不能跟着市场走，我得按照我现在想画的东西去画，我不能等着我把这个满足完了，我10年以后我就死定了，是吧？所以当时把大家庭慢慢就停下来，又走了10年，到2014年的时候才开始出现一些人开始问你现在的想法是什么啊？终于这么隔了这么长时间，是的，太有意思。现在再说起大家庭，可能亲密感又重新回来了。现在大家不爱聊了，说哎呦，你这个大家庭，你还聊大家庭，很烦了。但是也定格在大家庭了。觉得你之所以你是张小刚，是因为你画大家庭，是啊，那是你的定义性时刻吗？这是个魔咒，我觉得是对，魔咒成了一个魔咒，我没办法，这个摆脱不了。但是一个艺术家一生能赶上一次魔咒，已经是非常美好的事情了。能有一部分被接受，已经相当不容易了。而且你还指望别人全部接受，这么强，这么一个过程。